我们接着学习哮病的分症论治以及预后调护。因为这个内容比较多，我们把它分成2个部分。下面我们先讲哮病发作期的分症论治。首先，我们来讲寒哮。寒哮在临床上，它的主症是呼吸急促，喉中哮鸣有声，胸膈满闷如涩。除此之外，还会见到咳不是很严重，痰少，咳吐不爽，或者是咳稀痰呈泡沫状，面色晦暗带青，口不渴，或可喜热饮。天凉或者是受寒，容易诱发，平素行寒怕冷，或小便清长，或恶寒无汗，身冷。这样的患者，他的舌象往往是舌质淡，苔白水滑，脉象脉浮紧或者是悬紧。寒哮它的治法呢，应该是温肺散寒，化痰平喘。在临床上，我们选用的方子是射干麻黄汤。大家还记得在《金匮要略》里边讲，咳耳上气，喉中水积生，射干麻黄汤主之，就是我们现在所学的寒哮。这张方子适用于外受风寒、引动浮痰所致的寒哮。如果痰盛，症见咳喘胸闷，不能平卧，在临床上可以加葶苈子、苏子、杏仁等。如果出现了外寒里隐，表寒非常明显，临床上见到恶寒、身痛、咳嗽、气喘、咳痰清晰或者是白色泡沫痰，脉弦滑的，辨证为表寒里隐，我们可以选用小青龙汤。如果面唇青紫、舌质淡暗的，加桃仁、红花、丹参、赤芍，以活血化瘀。如果痰黏胶难出的，哮喘持续难平，需要加上皂荚、白芥子、或痰利肺以平喘。如果痰瘀化热，症见痰色转黄、身热汗出、苔黄的，加黄芩、鱼腥草、遮背以清热化痰。久病发作频繁，发作的时候面白、汗出、四肢不温、疲惫无神、气短难续、舌淡胖、脉沉弱者，为阴盛阳虚、本虚标实，可以采用苏子降气汤，以温阳补虚、化痰降气。上面我们学习的是寒哮的内容，接着我们来学习热哮。热哮它的主症是气急气涌，喉中痰鸣如吼，胸高胁胀，同时兼见呛咳振作，咳痰色黄或白，粘稠，咳吐不利，烦闷不安，不恶寒，汗出，面赤，口苦，口渴喜饮。患者的舌象往往是舌质红、苔黄腻，脉象是弦滑或者是滑硕的脉。热哮的治法是清热宣肺、化痰定喘。我们选用的方子是定喘汤。定喘汤的方歌需要大家把它记得非常的清楚。如果是热肾的，需要加上金银花、知母、鱼腥草以清热；如果是痰稠黄、咳吐不利的，需要加上竹茹、海蛤壳、胆南星以清肺祛痰。如果患者内热壅盛、口渴便秘的，要加上大黄、玄明粉、冬瓜仁以通腑利肺平喘。对于表寒重、恶寒无汗的，加桂枝、生姜，加强解表散寒的力量。如果病久热盛伤阴，痰热不静，虚实夹杂，气急难续，咳呛痰少止黏，口燥咽干，烦热全红，舌红少苔，脉细数的，则应养阴清热、敛肺化痰。选用的方子，我们经常用麦门冬汤加减。
肺肾阴虚气逆的，可用麦味地黄丸加味，可以酌情加入胡桃肉、紫石英、柯子等。上面我们讲的是热效，接着我们学习郁效。郁效的主症是喘鸣气逆、胸憋满闷、胁肋胀痛，发作或者是加重，常常与情绪的波动有关系。兼见呛咳无痰或少痰，痰黏难咳，精神抑郁，情绪不宁，脘闷纳呆，大便不爽，舌苔薄或者是腻，舌质是红或者是淡红，脉象弦或者是弦滑。对于郁效来讲，我们用的治法是疏肝解郁、降逆平喘，所选的方子为四逆散和半夏厚朴汤。在临床上应用的时候，可以加葶苈子、杏仁、青皮、厚朴等利气涤痰。如果痰黄稠，舌苔是黄腻的，可以加上黄芩、黄连、鱼腥草以清热化痰。如果兼腹胀、便秘的，加上大黄、芒硝通腑涤痰。如果患者出现喘逆甚，兼胸胁满闷不舒、脉弦滑实者，需要加郁金、川链子、枳壳、沉香，以疏肝理气、降气平喘。如果患者痰涎涌盛的，需要喝上葶苈大枣泻肺汤，以泻肺除痈。对于出现意识朦胧、神志改变的，可以喝涤痰汤，以涤痰开窍。好，谈完了郁效，下边我们就来学习风效。风效的主症是哮喘反复发作，时发时止，发作时喉中哮鸣有声，呼吸急促不能平卧，止时则如常人。兼见咳嗽痰少或无痰，发作前常有鼻痒、咽痒、打喷嚏、咳嗽等前驱的症状，或者是精神抑郁、情绪不宁，或者是恶风、汗出或形体消瘦、口干咽燥、面色潮红或萎黄不滑。它的舌象往往是舌质淡红而少津，苔薄白或者是无苔。脉象往往是浮或者是弦细的脉。对于风效，我们采用的治法是疏风宣肺、化痰平喘。采用的方药要用到华盖散。华盖散的组成有麻黄、紫苏、杏仁、橘红、桑白皮、茯苓和甘草。在临床上，外风引发的要加上蝉蜕、苏叶、姜蚕，以加强祛风解痉之力。如果是鼻塞、喷嚏、流鼻涕重的，要加上荆芥防风，以驱风散邪。胸闷或者是痛的，加上瓜蒌皮、蟹白、法斑夏，以化痰宽胸。喉中痰涌，以息不得卧，可以合用葶苈大枣泻肺汤，以泻肺除痈。如果遇到情志不遂、肝木郁而化风引发的，可用过敏煎加郁金、姜蚕、钩藤地龙、白附子等，疏肝解郁、祛风解痉。对于因为阴血亏损、虚风内动引发的，可用补肝汤加钩藤、菊花、刺儿吉利，以滋阴养血、潜阳息风。临床上遇到夹瘀的，往往会见到唇甲青紫、舌紫暗，或者是有瘀斑、脉涩的，可以喝上桃红四物汤，以活血化瘀。